最近这个天越来越凉了哈，咱这个农村没有那种地暖啊，就咱全靠这个炉子，烧炭的跟烧柴火的，多少有这个小庄哈，有这个小污染。听说朋友家安了一种新型的取暖炉啊，很干净。咱今天过去逛逛去。哎呦，吓我一跳。哎呦，这我暖和。上来。那太少了，人家我那不能吃了。喂，俩这我呢。出来打野了。有烟筒啊。这多少钱买的？不到3千。哎呦，这也是出风的这的。出风啊。出风。这到底别咋了吧？干瘪了。烧什么来着？翻米啊，在上面加的。哟，这是什么制的？生油泥。那好哎，能凉哎。里边不用咱们添水加对吧？这个加哪有水？你加水行吗？你要是那上面你有高中档、高中低档，你高档的话就费点儿。1小时能烧个快2块了。你等打热了之后是低档，1小时也就几毛钱。这能80来平啊？80的好，但是管80我感觉温度打不上去。这往后估计咱那个烧炭都不能用了，都往后全换这个了估计。对不对？人家说咱烧那个不环保。脏，人家往屋里弄个脏，这个都干净。你要是说嫌脏，那这个确实干净点。你这回往哪搁了？我看都贵了。回先掉底下去了。搁这底下啊。也不用赶个卡子嘛，完了。卡啊，你烧半个月卡一回。这使了多少钱呢？7毛，最好的7毛呢。你买最好的呀？你看只有最好的呀，没有别样的。这个。到底还是这暖和。来，来考个字，碰上主题自家看。哎。这叫人看了真不。那怕什么呢？没事，你这觉得又不臭不香。大夫又有洁癖的一个人。